会。刚才这个克襄兄讲的这个例子哦，我也因为我在公务机关也蛮长的一段时间，我在问我自己说，这个是我们公务机关里常常看到的人，还是偶尔才会碰到的人？如果是公务机关，我们常常看到的都是这样的人啊，那台湾就让我们感觉到说，我们真的还是一个发展好的品牌的可能性是存在的。那今天大家对台湾有什么批评呢？我觉得不外乎是公共部门的没有效率啊。那对于我们的产业结构的改变啊，一直没有一个清楚而且能够凝聚国家整体的方向去改变我们的产业，所以我们的经济发展的速度不尽人意。但是我相信整个台湾人都有一个共同的感觉，就是我们觉得在国际社会上我们很孤立。这一点对我来讲，我的感受特别深，因为我40岁以前的生涯其实都是做国际事务。那么在做国际事务的第一线的时候，我可以感受得到，做一个台湾人在国际社会里面感到的一种无奈跟孤寂的那种感觉。那我们有特殊的政治的环境的限缩，使得台湾人总有走不出去的感觉。那台湾人走不出去，那也感觉到说，这种国际间的很多的事情，好像跟我们想去了解它，可是我们好像没有参与的可能性。那也造成很多台湾人就自我放弃。那您刚才讲的新加坡人也好，或其他的人也好，他们觉得是说，为什么台湾人都走不出去？那我近来也碰到我们的一个企业集团的负责人，他告诉我说，他们企业集团有2个部门，一个是国内部门，一个是国际部门。但是他的国际部门的总部，我问他设在哪，他说他国际部门总部设在香港。那我问他说，为什么设在香港？他说因为在台湾找不到人。那我说你为什么找不到人呢？他说他曾经把他香港的主管送到台湾来，他发现台湾部门里面的这些工程师啊或者专业人员，他的专业水准都是1流，你在国际市场上找不出来这样的专业。可是你这种专业的人士，一旦你把它放到国际上，跟一大群的国际专业的人在一起，或许他们在一起讨论专业的时候，台湾人可以表现不错。但是在坐下来吃晚饭，喝一杯餐甜酒，要聊天的时候，台湾人就没有话可以说了，因为他不晓得别人在谈什么，他也不知道这个外国的这些文化里面有什么样共同的元素，大家可以一起来有一个 good conversation。那这就是台湾人，就是说台湾人他很专注在专业，他很专注在他生产的东西。台湾人的产品至少在公元2000年以前，台湾的产品全世界去。你说台湾国际化吗？台湾产品是国际化，但是台湾人不国际化，这个问题就出在这里，就是我们这种很特别的这种国际处境，造成台湾人的这种。所以我一直在观察台湾人，我觉得其实台湾人的素质，在我的感觉里面，它其实是一个好的素质。台湾人有人情味，台湾人是友善，甚至于在我们的教育体系教育出来的台湾人，其实他都有一定的思考的能量。你今天到台湾社会去，你在每一个你不注意的角落，你会发现一个哲学家在里面。那你很可能在一个面摊里面发现好几个政论家。所以台湾人他的知识的能量跟思考的能量是不能够被抹杀也忽略了。那台湾人的这种文化的能量其实也是很大，但是台湾人集体少了一种面对国际的自信，这是台湾人让人感到最心疼的地方。那台湾人对自己的政府跟政府的管理的能力，
在这么多年的累积下来，台湾的公共部门的组成，还有它的很多的现行的法律等等，其实都到了一定要大修的程度。如果说你这个没有让这种公共部门的重新解构、重新整理以后，终究是台湾的这些活力都被一个公共部门压下来，被一个国际的孤立的环境压下来，台湾的活力是展现不出来。今天我们看到了很多有潜力的台湾人，那甚至台湾人的整体，其实我会说，在亚洲来讲，我们的人民的素质其实不输给其他国家，甚至于应该是在领先的这种领先的这些国家。但是台湾的问题就出在我们对于国际感到陌生，感到没有自信。对于政府的组成跟公共部门的组成，我们感到无奈跟无力，因为我们都没有下定决心去做一个根本性的改变。所以客家可以找到很多好的故事，我们也听到很多很温馨的故事。但是我们为什么不让这个故事是每一天存在在每一个角落？这是我们要问我们自己的问题。那这也是我们大家共同要去处理跟面对。所以我这一次来，我真的好好看了你的理台湾。那我也真的非常的钦佩这个客乡中对每一件事情的这种描述，特别是他讲的那个垦丁大街，就是我的故乡垦丁大街，我就特别去看一下他怎么样描述我的故乡垦丁大街。那我真的觉得佩服他。这一个垦丁是一个台湾最南部的地方，在过去是台湾发展条件最差的，因为它的土地的条件或者它的天然的条件，再加上因为在过去的时代里面这个海防的结果，所以那个地方几乎没有发展的空间。那以至于南台湾的很多屏东人，他必须要出到其他外面去打拼寻找一个生活的可能。可是今天我们在垦丁大街看到的是一个，如果我要形容这个地方的话，它是带有一种狂野，而且它有很多的西方的元素的狂野在那里面，然后再加上我们在台湾的最偏僻的角落里面，我们看到了最朴实的台湾人跟台湾人的人性在那里面。那他们都有共同的一个特性，就是他是狂野。那台湾人的性格里面也有那种狂野的个性，跟那种西方的狂野的个性凑在一起，难怪我们很多年轻人到了那里都有一点控制不了自己。所以那一段时间，每一年的春天，警察都很忙。但是我就觉得是说，台湾人看似保守拘谨的个性，其实它底下有一个非常狂放的可能性。那我就觉得你讲垦丁大街的时候，让我感觉到说，对呀，我们台湾人就应该要有这样的狂放的本质，把它通通解放出来，台湾的社会才会累积那个能量去改变我们现在所面临到的困境。如果我们大家一起凝聚起来，把盖在我们头上的这些东西一起把它突破的话，其实台湾我一直相信一定是一个好品牌。而且我们有100个理由、1000个理由可以发展出来一个好品牌，只要我们大家共同来面对我们现在所面对的困难。那我们今天在这里其实是要推销香港论坛，不是推销理台湾可是我刚才讲了好多都是在推销你的理台湾但是那个书真的很好看，尤其是在讲东石的那个鹅阿带跟鹅呆的那一段。一定要看，非常的经典那我是觉得台湾人要把自己心灵解放出来，那也就是为什么我们有的这个想想论坛那想想论坛其实有很多的作者都是很年轻的你是属于那种比较少数的族群对，我是最老的，所以他们才会坐在这里。不知道怎么接下去，但是
我们大概大部分70%-80%的作者大概都是40岁以下的族群，而且还有一个特点，就是我们的作者常常也是读者，读者也变成作者，所以我们累积了500个作者。那你很少看到一个论坛里面居然有500个作者，而且都是年轻的，而且很多人他都不是职业的写作的人啊。那但是他写出来的东西，社会大众是有感觉的，是有回响，也就是说，他很直朴的表达了一个社会的角落里面的一个人对这个事情的观察，他是没有经过化妆，也没有经过被百般的修饰以后的这种想法。那这种想法就是我们要的，让台湾人解放出来，台湾人是有活力的，而且台湾人是有那种狂跟野的能量。那我们就必须要让这种能量激发出来，这个社会才会改变。所以，我们借柯香修的故事，也希望能够激发出我们大家对自己作为一个好品牌的信心。好，我一直在香港论坛我看了以后，我一直觉得作为一个写作者，我只是一个搬单杠的好手啊，我会翻一圈。可这里面，刚刚董事长提到了很多的都是比我年轻的写作者。他们都是素人，可是你看到他们的写作的角度以及那种思考的方法，我们的年轻人好像是在我搬单杠里面，我翻一圈，他们是翻3圈，而且会半转，然后再跳下来，跳得非常好。哇，这个是让我最感激的。所以欢迎大家多翻一下《香港论坛》这本书的内容。好，谢谢。我来总结哈，对不起，因为大会给的时间只有45分钟哦。那其实2位老师的演讲绝对要2个小时以上。那今天刚才小英董事长讲到一个重点，今天我们在推销什么？不是推销想想，也不是推销台湾，我们在推销台湾。那怎么样推销台湾？从阅读跟买书开始哦，要读好的东西，然后做深层思考，然后打开我们的视野。那由于时间有限，那所以今天现场下一场的那个待会在准备了。然后我们想开放一点时间是给已经有买书的读者呢，如果想请蔡英文董事长签书的话，可以趁这个时间来签书。那提问的时间因为已经全部都讲完了，随便把再提问，这非常不好意思啊。那谢谢大家今天的光临。然后我想我再预告一场活动，下一场2点，康宁祥先生在迷你沙龙，他要讲他如何为台湾打拼。那我想也很值得大家去聆听。那今天谢谢大家的参加啊，谢谢2位老师，谢谢。